小美，我这半个月以来就这回吃的最舒坦了。妈，您别哭，咱慢慢聊。这个月不是轮到您在我大哥家里住吗？咋在我二哥家门口呢？小美，真是一言难尽啊！老了才发现自己真是凡人，老了没用了，我真是太伤心了。你那俩哥哥和你那俩嫂子，除了你以外，没有一个人真心愿意给我养老。妈，您先跟我说一说，去我大哥家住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呢？开始的时候，我先去你大哥家住1个月，刚到你大哥家那时，你嫂子就一脸的不爽，在你哥家瞎混了半个月，整天就吃白粥，连点儿肉末星子都没见过。你嫂子嘀咕说我都70好几的人了，牙也不咋地好使，吃个肉都费劲，吃白粥最有营养，还能清肠子。最离谱的是，我们表面上一起吃白粥，等我洗完碗回屋睡觉，他们居然在房间里偷偷摸摸的大鱼大肉。要不是我大孙子心疼我，给我搞了个鸡腿过来，我都不知道他们背地里这么讨厌我。而且你大哥家里桌子上连水果影子都瞧不见，你大嫂把所有好吃的全塞到他房间里，天天吃白粥，哪个人吃得消呀？我每天都是饿得两眼昏花，就想自己做点米饭吃。结果你大嫂说我就是在家里闲着没事找事，还说我饭量太大。那天他们关着门，大鱼大肉被我撞见了，他们把我大孙子臭骂一顿。我就问你大哥，难道我养他这么多年，我不值得吃个鸡腿吗？结果你大嫂说了一大串刺耳的话，我也实在是吃不消了。既然你大哥大嫂看不上我，我也没那脸皮继续待下去。我就琢磨着，反正有2个儿子，我还有1个儿子，总得有一个靠谱的吧。于是乎，我把东西收拾好了，跑去了你二哥家。妈，我大哥大嫂太不给力了，您咋不早点告诉我呢？早跟我说，我就把您接我家来。哎，你都出嫁了，有自己的家庭，家里有公公婆婆也不方便。妈，我公公婆婆和你女婿都特老实，也懂事。我就想尽量不拖累你。让我最伤心的是，我给你二哥打电话，把我在你大哥家受的罪告诉了他。我还以为你二哥会同情我点，结果你也看见了，我在你二哥家门口，从早晨等到中午都没人给我开门。妈，那我二哥不在家吗？他明明知道你要去他家住，不可能不让您进门啊。说不定他们就是知道我要去，才躲着我呢。我去了你二哥家后，给你二哥打电话，你二哥说他们一家子带着他老丈人和丈母娘出去旅游了，啥时候不能出去旅游？我一来就说去旅游，你二哥就是不想让我去他家，说还没满1个月让我回你大哥家，还没轮到他家。我问他啥时候能回来，我等着他，他说话特别刺耳，说我这么大岁数了还闹腾着离家出走。我就跟他唠叨了几句，你大哥大嫂是怎么对我的，他嫌烦，直接打断了我，叫我赶紧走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你二哥的岳父岳母也在他家里住，你二嫂对我有意见，你二哥说就算我搬进去了他家，也没地方给我歇脚，还说他们去旅游要半个月后才能回来，还怪我突然找上门去，弄得他们鸡飞狗跳的。哎，明明有2个儿子和2个儿媳妇，我现在是真正体会到了什么是人老了就是不中用，被人嫌弃还没尊严。你爸在的时候就跟我说，钱不要太早分出去，所以我就守了这么多年，就怕他们拿了钱之后就不回家了，不管我这个老婆子了。现在我都70好几了，还能活几个10年呢，就想靠他们了。结果就把家里的钱都分给了他们，我还以为他们会心甘情愿地养我呢，没想到分家的时候说的挺好的，轮流每家住1个月，可是他们拿到钱后就把我抛在脑后了。我辛辛苦苦养大2个儿子，竟然没有一个对我真心的，他们甚至还纵容自己老婆，天天找我麻烦。老天爷啊，我真是养了2个白眼狼啊！我留也不是，走也不是，真是左右为难。妈，您别太难过了，以后我就是您的亲女儿，您就在我家安心住下吧。妈，这半个月您受罪了，晚上我给您炖鸡汤，好好给您补补身子。阿弥陀佛，我知道3个孩子里面你最心疼我，我觉得有点对不住你啊。你爸爸在世的时候就说了，家里的财产得给你留一份，早知道2个臭小子是白眼狼，这么不孝顺，我当初就应该先把钱偷偷塞给你，
结果你1毛钱都没分到，我真是后悔啊！我哪还有脸面在你家蹭吃蹭喝啊？况且你是女儿，嫁到别人家，家里也有老人，有公公婆婆，我一个外姓人在你家住算怎么回事啊？我住几天，女婿他们可能不怎么说，可是人性是很现实的，住久了谁能担保不变成仇人啊？我还是回老房子住吧，我是真难过啊，给他们俩钱真不值当啊！现在家里啥也没有了，他们俩得了好处却不管我，想想我就火大。妈，您别愁眉苦脸的，我有法子给您出口恶气。大哥、二哥，既然这样对待他们的亲妈，我非得给您讨个公道不可。哎，都是亲生的儿子，我也没辙呀。算了吧，以后我再不去他们家就成了。妈，大不了我把他们俩都给告了，不赡养父母那可是大罪啊。即便我把他们都告了，又能怎么着呢？他们若不是真心待我，我若硬是去他们家，那也只能是无尽的折磨啊！您放心，我无论如何都不会让您受罪了。我不仅要让他们真心实意的孝敬您，还要把他们得到的那份财产夺回来。您先别想那么多，在我家住一段时间先，我给您好好补补身子，再带您逛逛街，买几套衣服，乐呵乐呵。就这样，老母亲在女儿家住了一阵子，小美把那老房子装修了一下，同时在村里放话说，老母亲偷偷藏了一大把私房钱和一件值钱的传家宝，将来哪个孩子孝顺就留给谁。然后老母亲又回到了老房子住，2个儿子听说了消息，赶紧拎着大包小包的礼品从城里赶到了老家。妈，您在我家待得好好的，怎么一声不吭就走了呢？我是来接您回我家养老的。您儿媳妇在家做了一大桌好吃的饭菜，正等着咱们回家呢。老大，我不去你家，你家那日子过得苦啊，我吃不饱，饿得头痛眼花。大哥，你可真逗，咱妈在你家待了半个月，你就把咱妈赶出来了，原来在你家只能喝白粥啊。妈，您还是来我家吧，我家的房子比大哥的大多了，您儿媳妇已经把房间都给您准备好了。老二，我就不去你家了，你家又有你岳父岳母在，还有你老婆也不待见我。我岳父岳母就是外人，哪有亲妈重要呀？他们已经去我小舅子家了。妈，我媳妇说要带您去北京旅游呢。我哪都不想去，就在这破旧的乡下老房子里待着，挺好的。妈，这破房子住不了人，我是老大，您的晚年我得负责，你们谁也别跟我抢，都走吧。大哥，咋回事啊？咱妈可是咱们大家的妈，又不是只生了你一个儿子给咱妈养老，咱们也都有责任。二哥说的对，咱们都是咱妈的儿女，我觉得我最靠谱，给咱妈养老了。当初咱妈来我家时干瘪的像风干了似的，在我家住了后，整个人都胖了好几圈。妈，我最孝顺您了，您肯定也最爱在我家住吧？我以后天天给您炖您最爱喝的猪肚鸡汤喝。你个嫁出门的养女，有啥资格跟我们争咱妈的赡养权？就是啊，之前分家你也跑回来跟我们抢家产，我们把老房子都分给你了，这次咱妈的赡养权你还来抢，你咋这么不要脸呢？大哥、二哥，你们这么说让我有点伤心哦。虽然我是咱妈抱来的孩子，但是我可是真心把咱妈当做我亲妈对待的，我是把你们2个哥哥当成亲哥看待的。分财产的时候，你们也没嫌弃我，还给我这破旧的房子，我真的挺感激的。现在咱妈年纪大了，养老的事得大家承担，我可不想在后面拖后腿。就算让我把这老房子还给你们，我也会给咱妈养老的。这老房子又不能住人，又那么不值钱，你自己留着吧。我是家里的老大，所以咱妈养老的事肯定是我扛下来。我也向你们保证，一定会好好孝顺咱妈。上次分的山林和田地我也不要了，让老二和小美分吧。以后咱妈的事就让我全包了，你们就别跟我争了，把我这个田地还有山林分了吧。妈，你收拾东西跟我去城里过享福的生活吧。凭啥啊？我可不答应。我也能把上次分家的田地还有山林拿出来，我也不要了。妈，我大哥就是嘴上说说而已，他的话根本就不能相信。妈，我马上把上次分家的钱也给你转过去，这下你肯定能看出我是真心实意的孝敬你老人家了吧？大儿子立马拿起手机给老母亲把上次分家的钱给转了过去。二儿子看见了也学着做，也把上次分家的钱给老母亲转了过去。妈，我也把钱都给你得了，我真的想给你养老呢，你就去我家吧。
我真是感动得一塌糊涂。之前我真是小鸡肠子，没想到你们每个人都这么孝顺。小美偷偷瞧着老母亲的手机，看到刚刚到账的66万，心里简直乐开了花，心想这下计划可算是成功了，于是说道：既然咱们都有这份孝心，想给咱妈养老，还是让咱妈自己挑吧。之前去你们家里住，我心里都有阴影了，我也不知道哪个儿子是真正孝顺的，手上的肉都是肉，都是自家人，你们都是我10月怀胎的亲儿子，选哪个我都心疼。那这样吧，还是按以前的规矩，我家2个儿子每家轮流住1个月，我倒要好好看看谁才是最孝顺的人。妈，我保证我是那个最孝顺的。哎呀，妈，我会让你看出来，真正最孝顺你的那个人就是我。为了能弄到老母亲的那些私房钱和传家宝，两兄弟把老母亲伺候得舒舒服服，每个人都要争取做那个最孝顺的。最后老母亲舒舒服服地活到了80岁。结果呢，死了以后，2个儿子一门心思就想分家产，却没想到一查傻眼了，老母亲早就把账户注销了。俩人后知后觉，原来这是老母亲跟小美一块设的套。可现在老母亲已经去世了，他们也只能认栽。实际上老母亲心里明镜似的，小美才是最孝顺的那个人，全把钱给了小美。再过了几年，村里要搞新农村，修公路，老房子被赶上了拆迁的列车，小美一下子就拿到了100多万的拆迁款。看来呀，好人有好报，这话果然没错。